到了这个欢乐小镇了，这个唐汛了，这个天说变就变了。这前面又是个上坡，到了丰谷镇了，看见没有？丰谷镇，这里好多人摘梅冬啊，看见没有？摘梅冬，这是绵阳的特产，梅冬药材。这全是麦冬啊，麦冬，看见没有？全是麦冬。看见没有？全是麦冬。看见没有？这就是药材，麦冬。哎，看一下这个麦冬，绵阳的特产。这就是麦冬。果冻啊，麦冬，这是药材啊，绵阳的特产啊。这全部是。收麦冬了，大丰收了。大丰收了，看见没有？哦呀！是买什么东西的？大丰收。人家是12、3块，11块。哦，11块钱一斤。11块钱的水果子，现在这个实的要卖10多元一斤啊，就这个麦冬药材，看见没有？还要把它洗干净。洗干净。这到了刘营镇了，到了刘营镇了。哎呀，把人走得没法了，看见没有？这是个缓上坡，现在走到这个临新欢迎你，临新镇，这是临新大河，看见这个景色美不美？这个景色美不美？这才是好地方，钓鱼的好地方啊！钓鱼的天堂，看见没有？我这个怎么这说呢？我这个女徒弟掉下去了。我在这里看风景的时候，我把我的女徒弟放在这个地方，我抓没抓住？看见没有？把这个给我一把拉豁了，那个汽车来了，这个大汽车来了，这个地方汽车太多了，大汽车来了，一股风，一个大风就把我女徒弟吹到这下面去了。我的女徒弟看见没有？这下面去了，啊，这下面，这下面去了，看见没有？这下面就在这下面去了，就在那个下面，下去不了，看见没有？就在那下面，这下面去了。看不到了，哦哟，完了！我的女徒弟完了，我的女徒弟，看嘛，这个大车太多了，全是大车，好多大车，完了，这个怎么办？我的女徒弟呢？这下完了，我的女徒弟，这个也。看见没有？这个一把没抓住，这个汽车太多了，大汽车那个风一下就给我吹到下面去了。这下完了，我的女徒弟没有了。这下面太深了，这下面，这咋办？下去太深了，没有船，谁不要了？我的女徒弟完了。怎么办，兄弟们？怎么办？我的女徒弟没有了。算了，这个大，我这个女徒弟就是个大徒弟，
没有了，算了，我也没法下去。以后就是2徒弟了，3徒弟、4徒弟、5徒弟都会有的，啊，都会有，啊。以后我收女徒弟就是2徒弟、3徒弟、4徒弟、5徒弟了，啊，大徒弟我给他保留这个位置。这个地方在三台的临新镇。开满，这个大汽车太多了啊！大汽车太多了，全是大汽车、大货车，看见没？哦哟，这个风啊，一来就是大风。算了，道路上慢慢招收女徒弟。哎呀，气死人了！现在没有女徒弟了，朋友们，我的女徒弟没有了，怎么办啊？女徒弟没有了怎么办？